各位观众朋友好，我是钟伟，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的国际气象。那么对台湾来讲啊，天气是越来越暖和了。那有许多的观众朋友可能很想要趁这个机会好好的出国去玩了，尤其是寒假要快到了。不过在这边要告诉大家，其实目前在北半球的中高纬度的国家呢，天气状况也不是很好，而且还是相当的冷。那不时有暴风雪的情况发生，就是在比较偏低纬度的国家呢，也是有一些这个暴雨的情况发生了，尤其在南亚、印尼附近哦。我们先带大家来看一下在南亚的部分。那么从云图上面可以看到，目前南亚、印尼上空的云量已经逐渐减少了，尤其是跟上个礼拜比起来，那其实主要是因为北边的高气压逐渐东移出海之后呢，原本的东北季风已经逐渐转为东风了，所以这个季风符合的情况就不是那么的明显了。所以呢，目前的这个云量是在逐渐的减弱当中，暴雨的情况也是在逐渐的缓和当中。但是也是要提醒您不要这样子，不要太大意哦，因为呢，只要未来北边的冷高压再度造成东北季风再度增强的时候呢，负荷又会再度增强，而且呢，可能又会有一些比较剧烈的这个降雨的情况发生。至于亚洲的另外一个我们要关心的地方，则是在伊朗跟阿富汗哦。伊朗在前几天则是受到一个低压云系的影响，就是这一个了有这个暴风雪的情况发生哦。那么预计这个暴风雪未来会逐渐的东移到阿富汗的上空哦，所以未来2天阿富汗跟伊朗这边天气状况都不是很稳定哦。尤其是有这个暴风雪的情况发生，那么当地又不是那么的进步哦，所以呢，造成的灾情可能会相当的严重，也要提醒你稍微的留意一下。那么最后就是美国则是在美西有受到这个冬季风暴的影响哦。那其实这个冬季风暴大家不要太小看它哦，它相当于是飓风的4级的这个等级哦，也就是相当于强烈台风已经在美西当地造成相当强烈的阵风，还有相当深厚的这个积雪哦。目前的积雪已经高达这个3公尺了，所以目前这边是有一些比较天气不是很稳定的一个情况所以未来如果你有机会想要规划到美西去旅游的话呢，可能要稍微的留意一下这样子的天气情况因为在美国今年的冬天持续有类似像这样子的低压云系系统持续的进来天气状况都不是很好，也是要提醒您未来几天还是要注意一下最新的这个天气资讯那么以上就是今天的国际气象，谢谢您的收看。